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猎小，又收到一位粉丝发过来一个电源板啊，我们来看一下故障描述。小武老师你好，这是一块烤箱电源板，故障是通电无反应，然后背面有烧的电阻，还有一个引脚掉了，麻烦焊一下。好的，好，我们先把这个焊上啊。它这个是脱焊的。OK， 这样就好了啊。然后我们把其他像这样子少吸的也给它补一下。焊的时候手顶住下面啊，不然的话一烫就掉下去了啊。好了，这就 OK 了啊。最后我们来看回板子的功能故障。大家看这里啊，这个电阻有烧毁的痕迹啊，给它清洗一下。清洗之后呢，也看不清楚电阻上有什么湿印啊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前边这一个呢，它就是电源芯片了，推动这个变压器，然后后边输出直流啊，也就是这颗滤波量两端。看一下，这是它的负极，这是它的正极，从这儿出发，一路通过这个电阻，通过这儿送到排插座的第一角。我们翻过来看一下，标示是5伏啊，所以这个是个5伏的滤波电容，而这条支路上串的这颗电阻呢，标示 GP1， 它其实上是一颗零欧的啊，在这里呢两个作用，一方面呢作为跳线，第二方面呢相当于一个保险。你看啊，后边应该有严重短路，这样子的话呢，这颗电阻烧了。我们来测量一下这颗电阻的前边，就是滤波电容两端，看有没有短路啊，没问题。然后呢，注意这个5伏除了从这条铜箔输出呢，还通过这个 GP2， 也应该是一个零欧的电阻啊，通过这儿加到了这两个插座上边，对应这两个负载。所以据烧毁的痕迹来看呢，应该是负载出了问题，导致5伏支路上的电阻烧毁。接下来我们前边测一下这颗保险啊，看一下前级有没有明显的短路问题。经测量呢，保险是好的。接下来我们直接接入电源，测试一下这里有没有电压输出啊。OK， 接入220伏，直接上电。实测一下5伏滤波量两端电压，4.98伏，非常稳定啊。看来如刚才分析的，这个电源没有问题。我们看后级就一个绕组输出啊，所以它就输出这一组5伏电压。接下来对于这个电源来讲呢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两颗 GP1 以及 GP2 电阻换掉就行了。好了，电阻已经拆掉，接下来更换上2颗新的啊。好了，装好之后呢，我们对基板做一个清洗。好了，这样来说呢，我们这块板子就算是修复了。最后我们来测一下这边的可控硅，发现呢也没有问题。好了，如上所述，这个电源板拿回去装机之前呢，一定要测量这个插座上的5伏和 D 之间接的负载，就是这边的1、2角啊，看有没有明显短路的。如果有的话呢，需要排除之后再装机。第二，我们这一个座子两端的负载要做一个测试啊，因为这边的电阻也有烧。最后呢，我们再次上电来测量一下座子两端电压，正常稳定。带上负载呢，电压也是非常稳定。好了，要是这位粉丝学习了我们左下角的课程，像这种故障完全可以自行搞定啊。好了，感谢大家收看。